来看交通部长陈世凯早起去立法院报告，讲安怎来增加台湾观光的人数。伊强调讲，目前无调整哦，同款是以一档一千万人次的旅客当作目标。也毋过实际上，伊讲近年来台湾的旅客大概是750万到800万人次。根据观光署的初步估计，今年加大来台湾观光客已经超过600万人次。调查立委拢认为，一贯加强。世界各国的国际旅客、都已经恢复快到疫情之前的水准，我们没有做好啊。我们到现在只有6-7成。以前有1200万，现在没有。这个两岸的开放也是有必要。对的，现在目标还是1000万，还是1000万，但是也就是跟明年你刚刚说的目标，明年的目标也是1000万。如果今年达到1000万，我明年一定会再往上拉。交通部强调，第四季会全力冲加强行销、加交通票款优惠等一挂措施来吸引观光客，大家拢正努力，绝对袂向下修正千万旅客来台目标，这些务实的评估。因为2025年的目标会比今年更加悬。另外，对于抗日风台侵袭台湾的期间，国际航空公司转降加停飞情形正多。最近在质疑民航局是不是进一步约谈业者，检讨风台天签派情形。所谓的保守，就是说不要过于乐观哦，这个部分。所以我们事前已经要求航空公司要保守派遣。那你在空中如果发现说降落的这个标准不符合规定，那基本上应该就不应该降落，就应该回航或者是转降。民航局表示，风台进前就已经要求业者要保守签派，也要求所有的航空公司检讨。因为新武航空是伫咧6月加7月，两边敢那是同落地，民航局已经伫咧调查，也讲新武航空组员的训练也会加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